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呢，西达为锐角，那而且满足这个方程式，那么他问五 sin 西达多少？现在等于哈是要求这个 sin 西达，那怎么办哈？我把这个移过去，就2倍的 cos 西达，等于多少呢？一加 sin 平方，哎，一加 sin，然后2边平方就4。cos 西塔平方等于一加 sin 平方，它加2倍的 sin 西塔，啊，这个等于多少？这是一减 sin 平方嘛。好，那是4 sin 平方移过去，就4 sin 呢西塔平方嘛。一次项的话，移过去是4嘛，加一的话是5。哦，加这个话就5了，那加一次项的话是二 sin 西塔，然后这里有个4嘛，移过去一减4的话是减3，等于0。好，那我们呢这个看能不能交相乘，五一嘛，它是三一，它这里是2嘛，所以是正的，这里是负的，所以 sin 西塔哈，可能是五分之三了。或者是负一，那负一不合，因为 sin 西塔如果是负一的话，西塔最小的话就是那个180嘛，不对啊，270啊，那这个已经超过什么呢？超过90度了，所以负一不是，所以 sin 西塔应该是五分之三，那五 sin 西塔呢，就是等于哈5乘以五分之三，等于3。答案是三。